跟你讲过多少遍？义麦是用无名指跟中指。所以是这样吗？蜘蛛人，神经病哦！怎么突然找我帮你换血呢？我想要写歌啊，你写什么歌啊？你不是才刚学四大和弦？我要写给小妍。干嘛？啊，你怎么会这么幼稚啊？对我幼稚，那你呢？口口声声说当兄弟，却隐瞒我这么久。你们在这里干什么？